请欣赏配乐诗朗诵《轮回之爱》，作者万湖小舟，诵读汪蓉蓉。满天繁星，跟多少他擦肩而过，茫茫人海，和多少他命无交错。问佛门大师，为何你我开花结果，相识在八百里秦川，结合在黄土高坡。大师说，那一世你我是兄弟，我担水，你拾柴，让爸妈多喘一口气。凉风中，你穿着我的旧绒衣，随我去放牧，不离不弃。那一世，你我是兄妹，胆怯的你总躲在哥哥后背，我伴你走过独木桥，还把那野狗击退。我去耕田犁地，你给我耕红薯，让我别太累。一位漂亮女生向我微笑，是你跟她说，我很配。那一世，你我是姐弟，你挡下爸爸的竹竿，因为我逃学玩游戏，你揉面做家务，让我读书有出息。大学里穿着你做的鞋垫儿，我走向自强和独立。这一世，你我是夫妻，校园图书馆，多少次目光相惜，晚霞池塘边，留下我们多少足迹。电视里看着我的辉煌，你一脸的甜蜜，孩子在呵护中呀呀学语，老人在关爱中亲情相依。多少日日夜夜，我们用双手把小巢筑起，多少风风雨雨，我们同舟共济。在彼岸，昨天已有的荣誉是我们的信心和动力。我们起早贪黑，迎来一个个晨曦，你一铲，我一镐，夯实了我们立足的根基。树林中的丁香花，湖面上的黛衣，幽静里的红叶，雪花时疏时密，见证了我们拼搏后的歇息，向往中的田园般的书卷气。多少个夜晚，星空闪烁，月亮照着后院两把躺椅，我们数着星星，总在猜，哪一颗是我，哪一颗是你。时间呐，请你缓缓而行，让我们细细品尝尘缘中的点点滴滴，慢慢去喝陈年的酒，醉在心里，徐徐去看晚开的花从容老去。是否
还有下次轮回，让你我永远在一起，在一起。